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花儿编织。今天为大家带来一款特别有弹性的棒针花样，好，也是一款百搭型的花样。好，针法很简单，它是三针一组花，片针就起，三的倍数加两针，然后再加两针边针，啊，也就是三的倍数加四针。花样是四行一个循环。好，下面为大家示范一下。好，我们来看第一行的指法。边针，三针的花样针是两上，然后一下，重复这三针，两上，一下，继续两上，一下，重复到最后剩两上，边针。第二行编针两下，顺着它的纹路去编织一上，重复这三针两下，一上，继续两下，一上，最后剩两下，编针。来看第三行，边针两上，好，把线绕下去。你看，我们在这个下针，在这个下针两边各加出来一针，这个下针右边下两个孔，一二，第二个孔拉一针，拉出来之后织一下。再在这一针的左边下两个孔，一二，再拉出一针。重复这个组合，再来看一次，两上，下两孔，一二，拉针，然后织一下。再在左边下两孔，也就是这一针两边各拉出来一针。还有一组哈，重复这个组合，两上，下两孔，拉针，然后织一针下针，再下两孔拉一针，重复到最后，我们剩两上，编针。刚才我们不是多加出来两针吗？在第四行给它并掉，边针两下。然后我们这个上针三并一，这三针一起给它并掉。还是还原成三针一组花。重复这个组合两下，上针三并一。继续两下。上针三并一，重复到最后，我们剩两下，边针，花样就完成了。很简单的一款花样，织出来很有弹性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，感谢收看，再见。